朋友们啊，大家好啊，我是小青啊，又和大家见面了。现在呢还没有睡觉，所以呢就想和大家聊下天了。我觉得啊，我怀孕之后，感觉自己啊胖了，不知道是胖还是肿啊。感觉你们看一下，这个到底是肉呢还是肿了呢？哦，你们说是什么啊？到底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你看，到底什么？我告诉你们呐，我真的以前呐，我从来没有打过那个呼噜啊，结果现在啊，我打呼噜了，每一次睡觉就是说不知道是不是这个药啊顶住我的那个喉咙啊，每天一睡觉的时候都是听到，就是这种声音啊，我太难听了，我自己睡觉我都能听得到，真的，朋友们。所以说我真的不知道是到底我这个肉我是肥的还是真的还是什么哦，真的你看，以前我这个没有这个下巴的，所以说为什么说10个有9个肥的都会打呼噜？难道我这个是肥的象状吗？我不想这样，朋友们，真的，我不想我这里多一个下巴，你看，好累的，睡个觉睡不好。人家说有时候啊还被呼噜打醒了，你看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有没有啊？你们怀孕会不会长身体啊？因为呢，我现在以前没怀孕之前126斤，现在呢，比之前重了2斤，之前我称了153，现在称了155，所以说你们算一下，我重了有没有30斤啊？没有吧？差不多30斤哦。哇！但是怎么会？我哪里为什么不肥？为什么肥到这个脸上来，又肥到这个手这里来？真的，就是啊，他肥在肚子这里啊，都让小孩啊，也是说长大一点不行嘛，对不对哦？原来我这个体重啊，都是长在我身上来了。唉，你们说以后我出来了，你说我生了小孩之后啊，还会不会有这个？这个叫什么双下巴是不是？应该是肯定肿的，肯定是有点肿。我妈他们说我的脸肯定也是有一些肿啊。你看我的手肿的，你看很肿的，但是不是很明显，很大很大，大家看一下都知道了。你看我的这节，你看已经压到中间，好像被割了一半一样。你看很紧，现在已经出不来。你看到没有？所以说肥不肥？我发现只能都是肥在，还有大腿啊，还有脚啊，还有身啊，还有手啊，还有这个啊，不知道到时候呢，以后会不会瘦？以前的话我是会瘦的哦，以前小孩子出生之后我就慢慢的会瘦的，肥不了，不知道现在会不会瘦以后。唉，肥了也难受啊，真的，朋友们，肥了睡觉都睡不好。每天晚上都呼噜呼噜呼噜的，我六妹都说：细姐，你睡觉之前哦，她说你睡觉怎么会打呼噜呢？我说是啊，我说以前我一般我不会打呼噜的，我说现在我怎么会打呼噜呢？唉，我说肯定是我这个双下巴把那个喉咙顶住了，然后呢才会打的，对不对，朋友们？你们有没有像我这样子？好啦，这期视频呢，我就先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唉。